近日来，全市的疫情总体呈下降的趋势，社会各界对复工复产的工作的关注度是越来越高。从近期的工作成效来看，一周以来，666家重点的工业企业已经有70%实现了复工复产，企业的产能利用率也在不断的爬坡。上汽、特斯拉这些整车企业已经有连续的整车下线。而且相关配套的这些零部件企业已经相继的进入了复工复产。从我们这里掌握的情况看，汽车产业链的企业，这个整个的产能利用率正在持续的上升之中，化工企业、集成电路产业链的企业，产能利用率维持在相对的高位。我们相信，随着疫情防控形势的进一步好转，更多企业的复工复产是势在必行的。首批重点企业所探索的疫情防控与生产经营相统筹的这种路径，将为常态化疫情防控阶段企业复工复产提供非常宝贵的经验的积累和指引。而随着更多的无疫小区、无疫工厂的创建，点对点、半闭环式的管理方式的这个条件的推出，我们也觉得会加速的形成。而城市普遍的核酸采样检测网络的建立，也会为在为同城市提供比较有力的新冠疫情的应对的基础设施的同时，为更广泛、更加接近常态模式的企业复工复产提供非常强有力的支撑。